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带来的是这款非常受小哥哥和小姐姐们欢迎的软体3只裸熊系列毛绒玩偶。玩偶有趴款和站款2种不同的款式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挑选。趴款的尺寸分别有小号35厘米、50厘米，大号60厘米；站款的尺寸分别有小号30厘米、40厘米，大号50厘米。玩偶的外表采用的是亲肤细腻的4面弹面料，水洗不掉色，用力拉扯也不会变形。内部填充采用的是非常轻薄的羽绒棉，整体填充饱满，手感又软又弹，不易塌陷和变形。可爱又活泼的面部表情采用的是电脑刺绣工艺，不会开线和脱落。玩偶还设有隐形拉链，拉开后可以看到内部填充的优质羽绒棉，还方便大家清洗外观。